溺水了！我，我游泳技术也不行啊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来救你了、哎！ 你在干嘛？救你啊！你不是溺水了吗？谁让你躺在水里一动不动的？我学医的，本能反应就是救人，所以你在干嘛？ 困了，休息一会儿。躺在水里睡觉，这人什么人体结构的？看起来不好惹啊！哎，等等，有个事情你可能还不知道。没兴趣。不行，必须有兴趣。我俩闹出了一点绯闻，为了避免不必要的尴尬和麻烦。 我觉得，咱们是不是可以一起澄清一下？没空。哎，嗯，那天挡了你的路是我的不对，我再次给你道歉。医药费我可以承担的，我还能给你做甜品。但如果你因此不澄清的话，对我也很不公平。谣言止于智者。 我不想多做任何解释。哎，不解释就说不清楚了。你就当同情一下弱者，就解释一句也行。嗯？你不知道学校的贴吧都说我在追你，我寝室门都被人堵了。再这样下去，我怎么在学校混呢？难道不是吗？ 你昨天自己说的，你要追我，我我我那是酒后失态，胡说八道的。你不会真以为我喜欢你吧？这个世界上没有不可能。你不会以为我在欲擒故纵？我真不喜欢你，你还不信？ 不信你闻闻，我今天来见你头都没洗，你看看我来见你妆都没化，我怎么可能喜欢你？你不信，摸摸我满头的头油。 你不是不喜欢我吗？你再动手动脚，我就要报警了。不好意思啊，你那两块肌肉长得还不错，跟人体模型一样。我人体肌肉结构是我的弱项，能不能再给我研究研究？ 做梦。嗯？研究不让做，绯闻商量一下喽。嗯。眼睛别乱看。我是为了学习。进去。 洗澡。